相隔多年，配套成熟完善的荃湾区终于迎来全新瞩目住宅项目。新项目坐落于荃湾红窝仔街，共提供462个多元万间隔端位，无论是上车一族或是追求升级换楼的家庭，都能找到心水之所。更令人期待的是，项目由著名发展商出品，向来以交楼质素、会所设施及物业管理见称，品质绝对是信心保证。Nice。市场预料项目一推出，势必成为全城焦点，引爆新一轮入市热潮。Weird。你可能会问，红窝仔街在哪里？它正位于荃湾市中心地带，无论步行至港铁荃湾站或荃湾西站都轻松自如。作为新界唯一拥有双铁路优势的区域，无论是日常返工放工，还是周末外出玩乐，交通优势无可比拟。荃湾素有天空之城及坚离地城美誉，全因区内拥有全港最强的行人天桥系统，居民可透过天桥网络轻松连接20多个大小商场，无论是行街、地系、用膳，还是日常买送，都不需要担心日袭雨淋，瞬间直达目的地。完善成熟的生活配套，让荃湾的吸引力不言而喻。除了自住需求，市场对荃湾区物业的投资潜力同样关注。荃湾住宅拥有完善的换楼链，一直以来吸引元朗、屯门、青衣及东涌等区域的居民前来置业，成为他们升级换楼的不二之选。可以说，荃湾楼市从未见顶，升值潜力无限，早买早享受，行动要快。想抢先一步拥有这个集交通、配套、品牌于一身的理想之家，立即联络我们的前线同事，了解更多详情及最新优惠，把握入市良机。